这台奔驰呢，也是找了好几家地方检查不出这个声音来。其实呢，声音是听出来了，不知道准确点在哪里。那经过我们这个底盘模拟一测呢，就是这个折臂的球头发出来的声音。那因为什么叫客户要换折臂、弯臂、减震器都有可能，一说的价格把客户都吓死了。那我们非常简单，像这个奔驰车，一般这个有响声的话，大概率重点检查折臂，折臂如果球头坏了，换个摆臂就 OK 了。如果有底盘上面的声音啊，粉丝朋友在别的地方解决不了的，你可以来找施厂长，我来帮你搞定。通过我们这个摇摇机啊，把它摇出来。那这个折臂已经换好了，再通过模拟测试以后，简单有效的找到问题，修车的过程中呢，让客户啊也不会花冤枉钱，就这么简单。